祝愿这大家平安。平安。今仔日要甲咱做伙分享上帝的话，用一点仔时间，甲咱报告，我伫湖西永源中央大学现在的状况。伫到目前有新生来报道，到目前为止，中央大学诶，学生有达到11000个，啊，咱大学得检查，啊，咱得计算，啊，即特别甲咱报告，也请咱特别为着阮所做一切的事工来代表，咱就是关心来祈祷，祝阮只是安静伫你面前，愿你的心甲阮三个伫咧。我伫遮所要领受的，就是通过哪个伊的人生的转变，我也来看你伫我的生命中间，你怎样在引导、在帮助，也会互阮通学习到调整，通活出合你旨意，搁会当互人因为阮来得到福气的人生。祝阮从这个时间到伫你的手中。愿你的心和我们三个弟弟来教示我们，来帮助我们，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再去读的这个圣经章，创世纪32章，这伫雅各的一生内面是一个足要紧、足关键的时刻，伊家己嘛无想到。总是去拄到这款的情景，所以咱通过这段记述，只有11章，啊，搁有头前、后面的一寡发展，咱来看和上帝相应，甲上帝斗输赢了后，哪个伊正做一个怎样的人？哪个会使你讲？伊是一个伫各款的代志面顶，拢真敖甲人相应，真敖甲人斗输赢，真敖甲人竞争计较的一个人。总是哪个伊人生一个足大的危机，伊感觉真大的危，迄种的威胁的情形下，不知不觉。竟然甲上帝相应，这款的相应是哪个拢无想到，拢无打算的有的经历。因为迄个时阵，伊的心内是非常的不安。伊离开伊的故乡将近要20年，当初的离开的时。是因为咧相比伊个双生的阿兄伊索对伊个对杀，因为伊连对家己双生的阿兄嘛是安尼，逐项拢计杀，捌听话讲机关算尽，连伊个阿兄伊嘛是安尼，所以地教伊个阿兄因为最大囝的命运佮祝福。去予伊抢去，非常怨恨伊，就专讲一定要甲害死。所以对安尼，伊当少年的时阵，赶紧离开伊的故乡，去到伫伊的阿姑那边的所在，迄嘛是伊的老母的后老厝的所在。去到遐就是要相比。伊的双生阿兄的对杀，但即摆甲上帝相应，反转带王阿哥一世人上大的转变。这个转变嘛，甲伊的价值观念，甲伊做代志，甲伊和人的互动。拢完完全全来改变。
咱先来看眼光是一个甚么款的人。眼光伊其实本来是一个凡事拢用家己做出发点的人。伫圣经内面有记载着眼光，毋捌欺骗伊的双生仔阿兄。伫欺骗伊的阿兄的时阵，伊也尝试欺骗伊迄个目睭已经花花啊，看袂真的老爸。以上，欺骗阿兄，欺骗以上，伊拢得着打赢。后来去到底，伊的老母的后头厝，喊人去到遐，拄着的是伊爱叫阿舅的老板。后来，伊阁因为甲老板的查某囝难来，所以娶老板的查某囝做伊的某。总是伊碰到这个阿舅，原来甲伊有同款的特质，原来真规则，原来真够计算。伊阿舅大查某囝嫁袂出去，细汉的查某囝甲阮阿哥相疼，总是伫阿哥准备要甲这个细汉的诶表小妹大家娶过来时，伊阿舅趁机会甲大汉的嫁予伊。即款代志伫现代可能真多伫发生啦。因为要去娶，拢是要娶出门的时，才会把迄个新娘的迄个面色来看落来。啊，然后婚礼中间就搁爱现色，现起来就知影娶了对唔对。总是伫迄个时代，现在拢是洞房，才知影到底是娶着倒一个。入洞房伊发现讲奇怪。啊，这个奈无相同款。过当天，天光发现讲啊，娶唔着的呀。去甲伊的阿舅，去甲伊论，阿舅讲大个无嫁，袂当先嫁细汉，所以昨暝先甲大个嫁予你。迄个时代会当娶较济就无要紧。所以伊阿舅甲讲，啊你若袂，细汉的则阁迅速嫁你。啊，毋过要娶这个细汉的，你还阁替我做七年的工。伊当初为着要娶这个细汉的，已经先做七冬啊，啊结果七冬了娶着大个，阁拜拜也无爱。啊，即摆讲好无细汉所嫁你。啊嘛，爱搁七冬，安尼总共做几冬的工，为着要娶着迄个伊所爱的查某囡仔，伊爱配合伊的阿舅做无钱的工，做十四冬。啊，结果哪个甘愿啦？圣经有记载讲哪个？听六个，然后后壁迄句啥？咱少年的看到即句，可能会感觉哦，真正是有够诗情画意够赞。因为伊为着听六个，就看即七天亲像几天，就看这七年如同几天。啊，真正安尼来娶着两个某，啊，两个某。互相搁会嫉妒，虽然是亲姊妹啊，啊搁会相拼。啊，生囝拢无爱生疏对方，所以人一直生，家己生袂出来，啊，就安怎？就讲安尼无要紧，我的查囡仔替我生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对安尼，哪个因为这两个某，啊，搁趁两个查囡仔做伊的事。总共变作有四个家后，总共替伊生十二个。
啊，咱看这个过程，伊甲伊的迄个上几层的阿舅，甲伊相搭，表面上看起来伊特殊，总是搁甲看，伊将做一个大家族，所以答应。嗯，安尼，当伊要离开的时，伊的阿舅看这个真好用的，吼、哦，剪裁剪长工啊，兼伊的心头竟然要走，啊，搁伫迄中间，透过呾伊的阿舅的约定，什么款的羊啊属于伊的，什么款的羊啊是伊的阿舅兼长工的，拢讲好，结果到尾啊，竟然咱国的。比伊个阿舅兼丈人个较济，啊，安尼讲要走，咱嘛有时间再搁去看创世纪内面传个遮个技术，真正即对牛人竞赛咧相打，看啊足精彩。恁要走个时，嘛安尼，嘛安尼，真正搭到不到工具，最后哪个？得到完全的胜利，我叫伊讲大获全胜，甲伊个某、四个某、甲十一个囝，迄阵了十一个，以及伊所有牛羊骆驼，比阿舅个、比阿丈人个较济，拢带走。伫迄个游牧民族个背景，哪讲已经是一个大好命啦。伊甲伊个即个。鬼才阿姑兼丈人相搭，伊犹原得到较赢。总是等来要等来到伊的故乡，伊就要面对这个目睭蛇要甲伊害死的这个上生啊阿兄伊说，伊要面对伊说，伊嘛毋知伊说经过这将近二十年。是毋是还阁怨恨伊？是毋是还阁决心要甲伊害死？所以，咱啊，手中有圣经，咱来看三十二章的第七节。咱国做的第一个避难的动作，第七节内面讲，咱国听见讲伊的阿兄伊说。带四百个人要来甲伊见面，咱讲人个心若单纯，就想讲哦，阿兄遮尔看重我，带四百个人要来甲我见面，我足光荣个。总是人啊，规则想法都无共。咱个听着讲阿兄带四百个人要来甲伊见面，伊想着讲会。这四百个本是要来害我的，所以伊就大惊。咱看第七节，讲咱国大惊，搁八百，将遐个甲伊三甲地地个人，甲羊群、牛群、骆驼，分做两队，讲伊说若来攻击这队，剩个迄队要通逃走。你看，计算了有功夫无？听见阿兄带四百个来大阵仗，阮是要烧阵的，要烧台，我阮输的。啊，所以所有的我看连某囝拢分做两队，啊，若死一队，还有一队。啊，伊咧，打算伊家己咧，那即个计算，伊家己是安怎？伊一定要走第一个啦，对无？你看内面无甲，伊袂甲伊家己分做两边啦。打算去抬这队，我紧走，还无去队。你看伊安尼想了，用一句话讲为着家己打算了有够干。啊，另外咱搁来看十八站，十八站，伫遐伊安怎讲？咱国家己的落魄，家己所有的物件，嘛拢安尼家己分队，吼、哦。咱
咱应该先看十三节。伊讲迄名仔国叫伫遐，就伫伊所有的名的内面，建筑的名，要送伊的兄伊所。哇！即马十四节以后就讲遮个礼名，啊，遮个礼名，拢有伊的请工，伊的劳碌，吼、哦，在替顾守，在替传遮个要做礼名的遮个英文落去顶顶。啊，然后嘞，伊阁交代遮个顾守的遮个劳碌，安尼讲，吼、哦。第十八章，讲伊所人问讲这是安怎？伊讲，你着讲是你的老婆哪国的，是要送我的主伊所的礼物。现在伊本身也伫阮的后边，有无？所有礼物做头前，啊，姿势摆足低，讲这是你的老婆哪国要送伊的主伊所。即我们用叫做俯首称臣啦。啊，然后咧，佮教伊老婆爱讲哪国的后面，念弥陀佛。然后咧，十九十以后讲伊第二对、第三对，拢安尼反复，哦，拢安尼反复。啊嘛，拢教伊爱讲伊的后面。然后咱看二十十的地方，讲伊面哪国。家己拍算讲，我用我头前去的礼物来过伊的婚，然后我见着伊的面，检查伊十六卦，对安尼礼物心疼。迄暝哪个孝弟对中，总是二十二十搁讲啥？讲伊暝时起来，带两个某、两个女婢、甲十一个囝，拢过。那国的动荡，咱传音过哦，你看传音过，二十三十讲大乘福音过去，凡所有的也拢是福音过，然后伊家己的，只有剩那国家己地的，什么意思？遐个人民，遐个老婆，以及伊的某，伊的囝。全部拢过那不好，啊！伊伫底，伊无过啦，只有伊弟弟，啊，拢叫伊先过，安尼听有无？啊，伊所呢，天光抬过来，全部囝拢抬生了了，伊家己还阁平安啦，安尼算了功夫哦，哦，咱就看到算了真正足功夫的，有着保全伊家己。哦，机关算到一条条条，这就是外国甲人相恩、甲人相待的做法。这就是外国，外国就是一个安尼的人，所有的代志拄到，一定先顾家己周全。总是这种情形的，咱台湾人搁继续甲讲落去，咱就知影第二十四节就讲。有一人来甲伊三宴，到伫天昏光。这个甲上帝三宴的经验，伫伊拢无想到，伫伊所想的拢是咧想家己的安全的情形下，竟然拄到甲上帝相宴的情景。伊靠家己的气力，才欢喜相宴的功夫足好个。你参加阿文。可能嘛有摕金牌的机会啦，吼、哦！啊，总是咱看到天普光迄个人，把伊的迄个大腿骨，吼、哦，把伊的大腿骨安尼，把伊伸一下，圣经用这是伸，吼、哦，把伸一下，所以这个伸是一个攻击的动作，吼、哦。攻击的动作，但是看讲拢袂赢，所以全把伊的大腿骨伸一下，伊的大腿骨全安怎？圣经讲全拽的，全拽的，哦，中文的讲全扭到，全去拽。
所以底下伊头一摆看到讲，靠伊的能力，伊有法度赢，总是迄个人唔知用什么款的困难，甲伊胜一个，伊就去啊。所以这个情景，伊知影讲，这个甲伊出来相应的人，唔是普通人，这个人唔是普通人。所以这个发生在雅各河的渡头的这个事件，让雅各感觉到，哇，这个王就来，伊随感觉到，讲，这不是普通的代志，这个人不是普通的人，所以对安尼，让伊得到一个完全无想到。我们再来看哪个伊甲上帝的关系，用即卖话讲属灵光景，伊上灵的状况，佫是怎样？当伊咧相比伊阿兄对杀的时，咱当伊看创世纪二十八章，底下记载讲伊一暝，伫一个唔知叫做甚物名的所在，底下过暝。结果在梦中看见腿拄伫天顶甲土脚的中间，上帝使者伫腿顶原来起落。咱伫遐看见，哪个伫梦中梦到啥物？梦到上帝甲伊讲，甲伊讲要保守伊平安，讲这块土地要赐予伊的好的，别人要因为伊来得着福气，等等遮的。咱来回忆这个话，上帝嘛捌甲上讲过，上帝捌甲阿伯拉罕讲过，甲雅各的祖先阿伯拉罕讲过，所以上帝伫遐所予雅各体会到的，就是对伊做阿伯，应该是伊阿公啦吼，对伊阿公阿伯拉罕开始。有的迄个应允，在这个梦中，雅各体会到，搁一遍得到恩典，确认。伊迄中间，伊困醒，伊讲是耶和华见证你，耶和华伫遮，我见证唔知。伊伫遐咧体会到，这个耶和华上帝唔是干那伊个。阿公阿伯拉罕，伊个老爸以撒的上帝，嘛毋是干那住伫伊个故乡个布庇内面的上帝。这个上帝嘛是伊出外伫亲近的所在时，伫保守伊，伫看顾伊的上帝。所以伊伫遐困醒起来了，甲伊做枕头迄个石头拆起来，伫迄顶悬倒油。这个动作表示啥物？表示一个敬拜。一个献祭的动作，所以咱咧看讲伊个上帝的情景，其实伫迄个时阵是未歹，上困苦的是伊会当咧敲出上帝，会当咧敬拜上帝，搁伫遐下愿，讲你若是保守我平安，能倒来到伫我的故乡，我一世人服侍你，我要专心服侍。啊，搁甲迄个所在个名叫做别得利。别得利个意思就是上帝个厝，上帝个家。所以咱看见，哪个伊虽然真济代志用家己做第一，底下个思考，底下个拍算，总是伊深知影有一位上帝。这个上帝看顾伊个祖先，嘛看顾伊，保守伊。虽然是安尼，伊对上帝的敬拜，要搁未免要搁停伫迄款条件式个交换。你若保守我平安，啊，我就要安怎安怎？迄款个条件式，
会交换。对上帝的性格，也阁是这款的。所以，咱伫遮讲，伊是也阁自私，为着家己的救。伊也阁是想讲，伊要爱上帝，安怎替伊做。总是伫咱遐个所读，那不好的路口，伊甲上帝天使相应的时阵，伊才发现，对上帝的性格不应该是安尼。所以那不好的心发现，就是讲，伊体会到，未当用甲人相应。到输赢的方式，要来跟上帝竞争，要来跟上帝讲条件，要来跟上帝交换，才会利用。因为上帝的气力不是人所会打赢，伊赢赢上帝，上帝把伊的大腿骨伸一个，圣经无讲出多大力，他伸一个，伊就马上变白了。所以，上帝困难是人所无法度抗赢的，伊有体会到一点。所以伫迄个时，咱看见伊所做的动作是甚物？毋是想办法要安怎可以赢上帝迄个胜利的大对决的啦。伊伫迄阵放弃家己所有的技巧，放弃家己所有的变巧，放弃家己所有的遐个大困难。还是所有的计算，伊做一个动作，就是甲上帝摸着怀头走，甲这个用人的形象出现的这位天使代表上帝，伊甲伊摸着，无爱放伊走。伊这个是已经决心要挖到上帝，所以伊所求的已经。你看，伊家己摸掉的是，伊毋是咧求讲啊，等下我要甲伊所见面。你啊，保守我周全，嘛毋是搁咧讲，甲伊见面了，你啊保证我家己唱来迄个大囝名分搁伫咧，搁是伫我遮无叫客气。伊即摆毋是咧求这，伊甲上帝。某条咧，伊所求的讲，你爱甲我祝福，我要爱对你来的祝福，我要爱对你来的帮助。伊所求的无过是需要的满足，是对上帝来真正福气。所以伫遐，咱看见上帝甲伊，甲伊改名，互伊新的祝福。底下伊所有的原来遐个，吼、哦，原来所看重的，伊认为家己真巧、真敖变巧、真有气力，认为家己是真富裕的，认为家己有真侪，迄牛羊骆驼遮财产，认为家己有一大群的某囝，所有遮伊所拥有的一切，伊原来所看重的，拢无带平安来。只有无形，会去反的真道。总是当伊重新认捌上帝的时阵，咱看见32:30，咧讲起徛伫上帝面头前，讲得着卡赢。哦，咱来看看三十三，迄个天使。应该讲，搁较头前一只，吼，搁较头前，讲你的名要改做以色列48，讲你甲人甲上帝到时也拢得着卡赢，拢得着卡赢，总是，咱看30伊个迄个所在改名改做便宜哩，伊伫遐咧强调的，毋是伊。他拄甲上帝相应应行，还是上帝用伊的能力
你若袂当用下能力，再来甲我补一个变歹脚，伊毋是咧想济啊，伊伫遐咧想诶是啥？伊讲咱讲名迄所在特别美丽，因为讲我当头对面见着上帝，我诶性命要伊来保存。我当头对面见着上帝，我诶性命要伊来保存。伊伫遐看见的，就是本来人啊，因伫迄个时阵，知影讲无完全的人是无资格徛伫上帝面头前，所以应该祈祷袂无的，竟然伊得到保全。你看迄个规个人，规个谦卑落来，你想的就无同款。规个咧想的是，我伫上帝面头前，竟然会当得到行在，得到保全。所以，伊规个人愿意谦卑落来，来得到上帝祝福，得到伊的性命改变，伊甚至受改名。伊的名本来叫做雅各，雅各的意思叫做俩，因为伊出世的时阵，出世要背出伊的老母的腹肚的时阵，背出伊阿兄，背影就是大汉的，背出的就变细汉。总是背书的是一支手，搁甲恁阿兄脚后顶抓了来安尼出来，所以伊受好名号做了，就是雅各。啊，伊头前的人生嘛是安尼，什么拢想要抓了，什么拢想要占有，什么拢认为拢是伊的。总是当伊就改名改做以色列，以色列的意思就是伫上帝面头前。站不住的人，以色列的力，这一个基本来源来源就是上帝，这一个源来就是上尾仔字，上尾仔音节的发音，迄个 L 就是上帝。伫上帝面头前站得住，这是上帝所欢喜的人，伊爱活出这款的性命。所以雅各的性命在那时候得到改变，那个改变不是只有让他得到真正的平安而已。我们看继续下去的记述，记载到33章，记载到跟他的阿兄以色见面，两个兄弟不是400个对这边的所有的人跟罗伯要来相谈，两个兄弟面对面小人小情，两个拢老外西，三年要20年，一切的恩怨拢已经伫空气中间消失，总是无袂记得因是亲兄弟，伫遐来和好，和好了后，伊说。等于西尼的山里，就是照伊当初伊的老爸的祝福内面所在讲的，这个民族的继承是哪个？伊的阿兄以色无通去住伫迦南地，住伫迦南地的东南边。这个西尼的山里，伊的阿兄搁在伊遐，无要搁甲伊抢这个迦南地的祝福。两个兄弟有真正和好，以后两个兄弟的后代拢真做大做。所以对呾了后，雅各的性命毋是要搁甲伊的兄弟拼输赢，毋是要搁甲别人拼输赢，是要。画出迄个伫上帝面头前站会了，伫上帝面头前会晓甲人互相下面互相和好。啊，这款的性命是因为伫逐项为着家己计算，逐项要甲人斗输赢的时代所想袂到的境界。这款的性命，让予伊冒真多真多平安。以色列人。就是真动，
那么在那么好所遇到这个真奇妙的经历，伊嘛相信，这嘛是伊的民族整体的经历。因通过这真正认识上帝，真正对上帝领受着祝福，所以伊的民族的名称无叫做那么人，叫做以色列人。那么让我们看，那每一个人其实拢需要这款的经历。当咱伫世间咧生活，咱咧做代志，咱咧做工作，真侪人真爱挖过家己的长命地位，挖过家己的财力能力，挖过家己的学问地位，挖过家己的困难来处理所遇到的代志，甚至甲人相爱，甲人竞争，伫遐甲人斗输赢，有个人拢一直赢。把人叫做所谓的胜利组，用那个胜利组的，总是咱看见，在这款无停甲人相恩、甲世事相恩的过程中间，咱嘛常常不知不觉在甲上帝相恩、甲上帝讨价还价、在甲上帝计较。甚至想要看赢伊，要按上帝照咱的意思来成就。所以伫迄中间，要甲上帝求这求彼的时阵，嘛要甲伊百万这百万的，你甲伊计较这计较彼。甚至当咱甲别人咧斗输赢的时候，搁要求上帝徛咱一边，袂当。这种的情景是很多人在自己没想到的经验的会采取的做法想法，这种的情景也相当程度的代表我们的上面的经验成熟度到底到怎样。所以在这中间哪个的经验，哪个的人生的经验真正会当真侪咱所学习的，咱嘛当去经历的，就是把咱家己安静下来，来面对上帝。伫迄中间来看见家己的软弱、家己有限，伫迄中间愿意甲家己掠准家己到，掠准家己会晓，迄款的投机过日。的心态，然后去过日的生活方式，把你放下来。你来把头仰望咱的主上帝，来敬拜伊的光辉。因为亲像阿婆的经验，你甲上帝斗输赢，有法度赢伊了，伊手把你伸一个，把你摸一个，你就有可能规个拢。失败去，所以咱认捌上帝的大观念，将咱的性命完全交托伊，用上帝所教示咱、所修饰咱的，来做咱人生条件的完结，来掠条对伊来的祝福。伫迄中间，咱会得到平安，咱会得到欢喜的性命，咱会当对伊领受着最最疼，通过伊所给咱的。来让别人得到对伊来的祝福，来让别人因为咱来得到对伊来的听，这就是咱人生真要紧的事业。咱拢会当利益拍拼来做，咱当心来做。祝福同享你，同平安好好事，我来欢喜，我人本身来分享。常常我为着家己结束，为着家己打扫。你把我们所做的你的意志祝给你帮助，我们的当敲碎意志，也我们的当敲碎意志对你来的祝福，等我们的两条纪念的烈心，就我们家己在一中间完全当的完全当学习将意志来祝给你帮助，我们的人生
真多予人，因为阮乃至着福气，得着疼的人生，予阮的人生真多充满恩情的人生。主，我将阮头前路障拢交伫你的手中，阮仰望你稳定的带领，以这个最后所信。